30年来的1年，所以今年是半年就抵1年了，所以预计今年可能会造成是2011年是全世界有史以来天灾损失就地球来说的话最严重的一年。是，哇，那下半年，因为台湾的台风一般都是下半年了，哈，就是就上半年不会有嘛，大概8月、9月、10月到11月都曾经有过台风，所以啊，我们现在其实很担心的就是这个台风啊，哦，就是说它。如果刚刚像彭启明哦，他所讲的每个礼拜来一个，那还得了哦？那等于说你的有什么灾难还没回复又来一个，然后你的那些泥土哦，含水量已经很高了，还没有晒干又来，那简直是不可想象。会有对董哥，因为我特别讲哦，这个哈、哦、最近有几个亲民党的朋友一直在讲这个天灾。这真的不是开玩笑、啊、我在涛哥的节目就讲过说这个绝对不是开玩笑，他们为什么要讲天灾，嗯，好，我给大家看一个照片，这也是今天的报纸、哦、这个是李明博，嗯嗯，李明博在这个、哦、就帮忙清这个积水，嗯，哎，他连地雷都被冲掉了，高峰高一点、哦、连好几百个，哎，地雷都被冲掉了，嗯，开什么玩笑。那大家想想看，如果今天在这个、哦、在那边这个弯腰啊，在这个弄水的、哦、如果是马英九、哦、你觉得会怎么样？嗯，好，特别我们特别要讲，就是说我们1月14日就突然是一个大选年，嗯，好，那如果说真的有他妈，如果其实董哥我不要讲说，以前我跑那个中央灾害应变中心哈，嗯，这有点碰运气，你知道吗？他只要一发布什么什么哈，一集开车的时候，嗯，就通知我们跑消防署的记者，哎，他进来，然后我们这边领便当，那边吃便当什么，哎，有来不？嗯，好，有来的时候，那时候阿扁在当中，有来的时候，那就干嘛讲？就回家没、嗯、啊？如果台风跑掉，擦边球或闪过去什么，大家就松了一口气、嗯。我真的讲，这是我的结论啊，就说如果我们下半年哈、哦，嗯，真的风调雨顺，嗯，好，然后就这样平平安的度过的话，可能有一些人会失望啊，嗯，可是对民众而言哦，是好的啦，嗯，啊，可是如果真的发生的时候，我觉得大家理性的看待，因为这个异常的气候，刚刚启明也讲，韩国完了之后，马上就换日本，是，这个不是人为能控制的，是，所以我们看到其他国家痛苦的前车之鉴，就会想一个问题啊，因为现在的这个世界的改变，地球改变已经跟过去10年、20年都不太相同，所以整个中央政府对于灾害的应变或是气候整个环境的预测，是不是还能够用原来的规格？例如说，哦，台风来了，我们才中央应变中心来这样坐镇一下，就像刚才这个慧文讲的，用这样子的逻辑，还是我们应该有个更高、更跨部会的对于天气的预测，或是对于整个整体的环境有更好的一个准备。我来说明一下，我们一直在讲，我想利用这个节目也跟大家说明一下，我们一直在讲说最近气候异常，我要跟大家呼吁啊，最近的气候没有异常，嗯，地球46亿年之间，最近这150万年里面出现4次冰河时期，嗯，每次冰河时期都十几万年，最近的一次冰河是11万年前，嗯，这11万年之间，11万年里面有10万年冰河时期，我们现在的气候是在5000年才慢慢形成，是上天赐给人类啊比较好的居住环境，是很短嘞，所以我一直在呼吁说，我们不要把这些这么特殊的气候认为是理所当然的，它要变随时会变，随时有没有可能出现冰河都有可能，所以我们要去面对说未来气候的可能的各种可能变迁。是，我给各位看一下，11万年前10万年的冰河都在地球啊，是，地球的气候现在只是很短的一段时间而已，不要再用过去一段时间的模式去看可能的未来，气候要变化，包括人类破坏地球这么严重，它的变化会越来越严峻，政府绝对应该要从更高的层级去看整个国家面对气候的未来发展。对对，但是我们可以看哦，其实因为今年哦，感每个人大家都可以感觉今年特别热哦，就是说跟过去其实不一样，我小时候哦住乡下哦，早上要去上学，我们那个地瓜田哦，上面都下霜，现在根本不可能，现在有时候冬天都会觉得有点热哦，你都觉得难想象，小时候家里没有自来水，然后水缸里面大人先晚上帮你打好水缸，小孩第二天上午要去上学嘛，就要舀那个水缸的水，舀不下去，上面结冰，哎，真的是的，这是我自己的经验。那现在的气候是不是有没有异常啊？这个当然气候暖化异常这个是一定有的嘛，以前我们在防洪在设计的时候都所谓的200年防洪频率啊，这200年防洪频率是200年才来一次啊，嗯，可是我们现在1年来两三次200年防洪频率啊，好，所以这个当然就是气候变化，所以现在要有几件事情要做，嗯，就是首先对于整个所谓的频率的规划计算，这个政府应该本来就要重新来一次，这是哪个单位应该管这些事情啊？这个照理来讲应该是包括气象局，包括这个很多啦，嗯，很多很多部会，这也要跨部会。然后第二个，
就是把我们的思维要改变。我们长期以来都是用工程来做导向，其实现在有很多的地方都已经不是用工程就可以去克服的。比方说我们现在最近常常发生的灾害有两种状况，我们把它大切割两种，一种是都市型的，一种就是所谓的我们一般村落的，就是所谓的土石流型的。是，那这个就是其实就是要做整个来判断切割了。以一个大台北地区将近七八百万的人口，如果像这种大豪雨一下来的时候，那大台北地区会淹成什么样不敢想象。那你到了南部去的时候，整个泥土冲出来一冲下来的时候，就是土石流，就是灭村，就像八八水灾小林村一样。那这个两种状况都要去切割的。可是我们现在看到的就是房子不断的盖，我们比方说林国桃园房子不断的盖，那你不断的盖它的，你就治水的能量就少了嘛。那你本来一条，比方说那人家国民住宅要盖到那边，那不是很危险吗？我举个例子，你一般那种，比方说林口台地那边一条河川，本来它一每秒是80 cms 的，结果现在呢变成三倍啊。是，所以这个都是必须要去面对看到的。所以我们看到真的这个日本韩国这么严重，因为都超过他们的预期，一下子下了全年1/4、3/3的雨量。如果这个情况发生在台湾，我们能够受得了吗？我们休息一下，继续带你来关注。连续两天的倾盆大雨让捷运站水量大到犹如瀑布一般倾泻而下，一波又一波的泥巴浪打在行人身上，让人寸步难行。In the last two days, they have had in Seoul what they normally would get in the entire month of June and the entire month of July. 这次的大雨来得又快又急，累积雨量超过500公里，包括东大门旁的乙支路，还有三星等企业总部集中的江南区，灾情最为惨重。This shopkeeper says, I didn't have time to get any goods out. I won't be able to open for at least 3 months.国防部表示已经动员40,000名军人参与救灾行动，不过在军事基地大约有10枚地雷不见踪影。受到暴风雨影响，北韩也是灾情惨重，短短12个小时内就下起522公里的雨量。北韩当局已经向各国要求物资救援。临近的日本也在星期四傍晚，包括茨城等地都下起短暂豪大雨，京都一小时的降雨量甚至高达100公里，部分地区道路积水高达1公尺，车子动弹不得，还有安心班的教室都差点淹。东北地区还有数十人必须要疏散，前往安全地点避难。我看起来就是大家都觉得很熟悉，因为台湾也常这样我们今年是运气好，8个台风来都够稳了不入，那下来会不会有3-5个台风，老天爷欠我们是不是会一起来，其实这些都很难预测，你知道。可是你看到日本韩国你看这些台风，5月9号爱意台风擦边球，5月27号桑达台风它路径都很相似的然后你看米雷台风6月13花了海上警报，结果它也是北转往日韩，还有梅花，所以就台湾来讲我们其实算宝岛，真的很幸运。大家记得3-4个月前那时候说有旱灾，结果有个台风来带来了雨，然后没有灾情讲起来是宝岛，可是接下来还会不会这样？启明兄要不要跟我们讨论一下？其实真的大家要很感恩的上半年我可以给大家看这个图，上半年全世界你看有点的地方就是有天灾的地方那哪里最多就是美国美国现在很冷，然后又洪水，然后又龙卷风，然后又干旱，像热浪所以美国什么都有这个越多点的地方。然后亚洲呢，其实最大点就是日本发生这个海啸的这个冲击，然后台湾呢是唯一没有被打点的。那大陆很多小的点，大陆小的点就是洪灾啦很多小的这个土石流。那事实上这一次来说的话，这么多的天灾还包含，其实还有菲律宾菲律宾他们其实已经有3个台风一直不断的撞他们那有一个省的省长跳出来去骂气象单位说，你昨天跟我说没有问题怎么今天又来一个大雨所以那韩国我刚才讲了，就是说他们也要求说你昨天不是报说150毫米以上吗结果下了450你怎么说他也说不出来因为现在面临这个极端的气候的之下，这个气象预测老实说难度又往上加深了很多。所以我觉得是说，其实今年大家有一个心理准备，其实真的
八月之后可能真的会比较多的台风，嗯，哦，如果真的没有台风的话，那真的是气候异常了，嗯，对台湾而言，哦，然后而且对台湾而言呢，其实如果说又往一点，因为今年来说的话，可能到十一、十二月都可能会有台风，是，哦，因为还有等于还有至少有18、19个台风还没有冒出来，嗯，所以它侵袭台湾的几率，你不当然不是那么幸运，都每次都往日本，因为以前也有过日本一年有10个台风侵袭的，啊，所以也是有的，所以今年来说的话，我觉得大家一定应该要赶快。做好真的要防台准备，那个真的要做，哦，防台准备不是说等到台风天，嗯，政府来发警报，嗯，政府来救你，而是要改变习惯，说我们怎么样自己的救自己，不要等政府来救灾。但是秦兄，我要问一个问题，前一阵子就我们六月份下了一场超大雨，那几天导致我们的水库够用了，可以到十月，所以今年整体来说，如果台风不来，我们还会有缺水的问题吗？现在目前水利署来说的话，它至少可以撑2个月以上了，嗯，所以应该没有什么太多，而且这阵子其实蛮好的，每天都午后雷阵雨。OK， 所以那次就是说台风不要来，因为我们水够用了，是这样子。原则上今年够用吗？可是我觉得说，其实今年哈，哦，对台湾来说的话，我看到韩国哈，哦，我们台湾其实转变很大，哦。我不知道委员知不知道，我们的那个公路总局哦，他开始在。雨如果觉得它会很大，直接把路封起来，不让你进去，哦。以前没有，以前都是路封了去救人。是。啊，现在今年其实台湾我觉得防灾有明显有力。是。那我们就来看看，现在除了韩国下了大雨，包括李明博总统都要亲自出动来抢救之外，我们看到最新的消息就是日本也发生了豪雨，有2个县超过40万人要疏散。据日本新泻福岛2县持续的豪雨，河川泛滥，土石坍方，陆续的发生，超过40万的居民必须疏散。目前已经有1人死亡。5人下落不明，警方说这2个县的河堤都溃决了，有133,000户的人家，超过40万人必须接到疏散通知。而日本气象厅表示呢，新泻福岛2县上午局部地区平均每小时的雨量超过80毫米，总雨量超过2004年创纪录的新泻福岛豪雨，大雨将影响到关东北部，到明天为止的24小时预估雨量，新泻会有100毫米，福岛跟关东甲信地区80毫米，因此日本气象厅呼吁民众要严防土石坍方、淹水等灾害。中间我们看到了韩国这个情况跟日本这个情况真的是很严重，一场雨来大家淹得乱七八糟，可是会不会又一直提，如果这样的情况出现在台湾的话，大家就不只是只有救灾这么简单了，它可能是一个整个灾难政治学全部出来，如果真的台湾发生这种严重的灾情的话，这个影响的后续可能会更严重啊。其实去年这个时候，大概去年的8月4嘛，也有总统最难忘的这个日子嘛，嗯，对不对？在去年这个就在这个前后的时候，其实我们发生了那么大的事故是刘兆玄的内阁这个换了人啊，那今年刚才这个彭启明先生也讲得很清楚，那比较困难的是因为我们有一个代职参选的行政院的院长啊，那他可能会分身乏术，或者说他当然他可能能力很强，但是因为我们的副院长是金融界出身的啊，那所以我想这个部分以马总统马总统是一个从教训中好像很容易这个学习的人，那他未来忙着选举，我希望也可以注意。其实不只是日本、韩国，其实中国大陆更奇怪。去年北京根本没下雪，后来这个政府去制造雪。嗯，去年是上海下雪。嗯，上海在有一天突然下了一个雪大。很深的雪之后，很多上海居民都不知道那个叫雪，因为他们不知道怎么回事。那现在像我们这个刚才彭先也讲，我们每一个人要有准备。像现在我们如果出入这个，如果很多人他出入大陆哦，那你要注意啊。北京机场常常啊，一场大雨之后，一个雷雨，一天就乱掉了，因为它非常严格的规定，你只要有打雷啊，那主要雷之后就要停止飞行。那为什么这个高铁上次他们温州会发生那个事件？我觉得现在回过头来看，其实它也是天灾。在这个京沪航线开通的时候，6月30号开通，它就出了很多小事情，小事不断，又是这个又一下子突然中断了，一下延误了，就每一次新闻都报道说是因为雷电雨，雷电打到那个它的那个系统，结果当时就没有人管啊，那个中国大陆铁道部或者说高铁当局，他们就没有注意这个问题，结果那个到温州的那个航线就是被这个雷打到了之后，它停止了嘛，然后后面才追上来调度，才发生这么大的灾难。那首尔的情况跟那个日本的情况就证明了，去
去年我们很多政府官员说没有料到雨下那么大，这个雨下那么大不是能够控制的，好像是真的。去年我们冤枉了很多气象局的人，但是这也不是这个借口了，就是说是不是除了自救之外，我认为我们的政府在听到彭主播讲的这些话之后，应该明天就要开始成立一个又是跨部会。其实我们所有的政府的政策都是跨部会，但是要强有力的领导。对啊，其实但可是每次出来哈、哦，就是总是有些民众啊、哦，因为罹难嘛，那媒体哦对政府本身就有强力监督，这个也是应该。然后到时候又讲出一些哦你听不下去的话，又变成是一个政治事件。会不会？董哥，我要讲一下去年哦，去年我想彭先生一定记得，去年是凡纳比台风、嗯、在高雄，对，在选前，那陈菊这种重点不是陈菊去睡觉，是陈菊说谎，嗯，然后呢，陈菊还是赢啊。还是赢啊，而且黄昭顺加杨秋兴还不如陈菊啊。嗯啊，那我说大概的标准在哪里的哈、嗯？那刚明义讲这个日本这个哈疏散四十万人哦，因为日本人口就本来比我们多哈、啊，我把它除一除，我们十万就好了。嗯，就我们现在如果一次要撤离疏散十万人哦，建户五黑夜摘掉哦。嗯，好，我们之前是这个三一日本大地震说，哎，有没有防灾公园啊？嗯，只有台北市有防灾公园、嗯，台北县勉强说什么新庄啊、林口那边哈、啊、有一两个，其他就没有了、嗯，其他县市就不用讲了。嗯啊，如果在这种情况下说，假设好。刚刚彭先生讲说，这个如果真的好、哦、一两个台风来的话，嗯，我觉得那效应不一样，因为董哥你很清楚说，我们南岛人这些小朋友能用政敌角度来看哦，他对蓝绿的标准本来就不一样，啊、嗯、啊，那你不然你叫马英九你睡看看，嗯，你回去睡看看，你看会怎么样？陈菊睡是桂冠的啦，啊嘛拿棍去捆吼，我看吼就掉起来爬。其实刚才这个慧文提醒了我，就如果今天啊台湾也下了一场很大的雨，我们姑且不讲死伤人数，就是政府要撤离，像我们都住在台北市市中心的人，要往哪里撤啊？这是什么样的系统撤？就是让我们觉得说，哎，说实在，我那天看到新北市就说有一个什么缺粮抢粮的这个演习的活动，可是最让台湾很切身的就是台风碰到灾害的时候要怎么样来进行？所以洪军兄，你看看这个情况，就是说。台湾我们看到日本韩国的这样子一个情形，到底我们的防灾准备在接下来八月以后有可能秋台会更厉害，我们该怎么办呢？其实我们长期我们都一直在呼吁的，就是说所谓的救灾总署啊、哦、那防灾的体系啊、哦、如何来建立啊、哦、其实我在立法院我一直也呼吁了非常久啊、哦、从民进党时代到现在啊、哦、就是像美国的他这种FEMA啊、哦、是FEMA这个制度，那这个FEMA制度就是说在整个救灾体制里面来讲的话，它是可以跨部会的，嗯，而且它是有专业的，嗯，它只要什么它可以去调动飞机，它可以去调动消防车，它可以去调动什么什么地方往什么地方走，而且都平常受过一个整体训练。那我们现在我们的每次的一个灾害那个防变中心哦、嗯、都是临时成立的，对，只要台风要来了我们就成立了，嗯，然后总统坐镇，院长坐镇，这样子，然后听地方来简报，然后怎么样子、哦、这个实质上来讲还是有点落差。但是我想问一个问题啊，像您之前谈高铁的问题，十年之前就谈了，那防灾总署为什么谈了这么久都没有人去来回应你嘞？是有回应啦哈，那只是因为他这个必须还要有一段的落差啦哈。是啊、那有一段落差如何去来我所了解如何去，当然这个是执政者他自己的思维的问题啦。那台湾哦，我讲真的，台湾现在长期来这么多的灾变哦、嗯、真的很需要这个总署啦，我们平常讲。然后另外一个方面的话就是说，真的是我们现在的都市型的这样的一个防灾啊、哦、特别是在地震，我们不是只有水的问题，嗯，我们的地震还有水的问题，我们一般的百姓哦，都平常都必须要有这个警觉性，嗯，哦，就像以前在日本的话，其实你说日本防灾它世界做的最好的，嗯，可是它来的时候它还是承受不了，哦，比方说这次311大地震它还是承受不了，嗯，因为他们平常有在做演练的，他们学校一般什么都有在做演练。你说新泻刚刚看到100毫米，嗯，新泻那个地方因为它是属于比较北边，它是属于日本海那边，平常来讲这种豪雨是机会少之又少的，是啊，应该这个专家在这边，那不是少之又少，所以他一来的时候他平常没有办法去做预估有这么大的豪雨来嘛，那个因为机会已经少之又少的问题，所以他才承受不了，就是这个问题了。所以这个就等于来讲，就是说以前我们没有办法用正常的思维来考虑现在地球天气环境对我们的所做出来的行为。对，新泻就是比较靠福岛那里的嘛，哈、嗯哦。没有，福岛在另外一边，它等于是往靠北边，东北边、嗯，等于是苏联那一边，大、啊、那个嗯。但是我们其实也可以看到，今年哦，日本、韩国、菲律宾啊，中国大陆，沿着太平洋这几个国家都已经有这些事了。
台湾到底能不能幸免？哦，如果我们认真，这是老天爷要不要来？那其实我们也意料不到。但是有八个台风没有来，接下来加上哦东北季风，秋天我们那时候会不会比较严重？齐云兄，其实只要秋台，就是对北台湾会很严重啊。就是说现在过去的台风，其实这么多次来都是南部啊。例如说像上个礼拜、前两个礼拜，其实南部也下了很大的一个雨。对，其实我们看到那个，我们刚刚看南海的灾情，或是说日本的灾情，我们那次是下600多嘞，600多毫米嘞，其实还挺得过去。所以我们其实大家要相信我们台湾，如果遇到更极端的，像莫拉克或是梅基，基本上那个就要用一些很有弹性的思维去做调整。所以我觉得是说，其实在台湾每年都是有那么强的台风的一个宿命。你看梅基完了，然后前一个是凡纳比，再前一个是莫拉克，就这已经是很习以平常，每年都要在做的。所以其实等着去救灾，让它这个损失数字扩大，这个是不是只有政府的责任？我觉得是要提倡全民的责任，因为要让民众自己来救灾，不是让政府来救你。哦，民众自己要防灾，每个人要鸡婆一点。所以我想请教一下志远，就是校长，就是说我们看到民众自己要有自救观念，像日本，所以他们总是有一些防护的这个措施在家里，或是我们看到韩国跟日本这次一相比，那日本人确实因为灾难碰多了，就比较训练有素。那您会给大家什么建议？就是说政府要提高警觉之外，那我们要怎么样小心弱者呢？民众会小心，跟政府是有很大关系的。所以我呼应一下。刚刚我的问题说，哎，什么时候才要成立防灾总署啊？如果再出现一个大灾难，十几万人无家可归，就会成立防灾总署了。我们不要等到有高铁出现问题，我们才来注意地，像深层井跟浅层井最近才弹出来啊，政治才转弯呢、啊，为什么不早点提醒人民呢？美国曾经有那个。他很多核电厂是民营的，有个核电厂哪里提不出来，一块美金卖给别人，就是说他们整个政府包括民间都知道，说任何部门任何单位都应该有应变计划，这个应变计划要很清楚的能够执行，这个应该从政府部门开始主动去规划，然后各个包括企业界，包括你六七和政府配合人民去用，这个整体的计划都要出来，这是我们台湾人民应该跟政府要合作，包括企业要合作，一起来建立这样的规划。很多灾难自己都要负责任。我补充一下，因为这个我们以前叫消防署，现在叫灾害防救署，那当然也有像赵刚啊，他们这总署的话，那个比较海巡署，那可能就是行政院的一级机关了。行政院防灾总署就不是在内政部下面，因为现在的消防署或是灾害防救署内政部之下了。那你把它提高位阶，其实就政府这个金钱来讲的话，其实完全不合逻辑嘛。我们即便明年开始的行政院组织，公安部会才十几个，日本人是十几个。我们瘦身之后还有29个。37变29，然后我们台湾这么小，我们有6个直辖市，然后没有29个中央部会，根本莫名其妙嘛。但我必须讲，就是说我可以研判的每个县市长啊做视讯连线，然后叫国军啊什么八军团六军团什么赶快派人给我冲到灾区哦，可能会，然后呢，这个已经变成我们政府救灾的 SOP 的嘛。然后能不能应付啊？刚刚这个启明兄提到，我们得到教训是这样子嘛。但是我希望提醒政府说，你按那走高哦。因为你较早都这头因看足侪个啊。安尼嘛无高的时候，其实爱先想一挂啦。如果你觉得够，那就这样去应付看看。我是认为不够啦。如果民众说，我们不是还是这类啦。如果这种的都不能强制的吼，把他们处罚。重罚或者这种撤离，说啊，我不要，我要留在我家，我就这块人家三百的就直接扣了就出去了。我觉得强制撤离，灾害防救法规定是强制撤离，而不是劝导。先劝导啊，应该通强制就全部搬走啊。民众如果不愿意搬走的哈，其实也不用写切结书了，以后就不要去救了啊。好，那我觉得大家有那个观念要有了。对啊，但是。你就像校长这样的人，你至少要两个警察，他有那么多的力量吗？对不对？要强制的、啊。对，强制就是
就是等于说把你抬走啊，这个我觉得也困难。我的民众的心态有没有改？你说那时候哦，莫拉克88水灾，然后有那么多人，他们还是要回乡念，其实也要改。但是我们看哦，这么多的新闻哦，这两天哦，真正的台风啦、大雨啊，都到韩国、到日本。台湾没有这些风暴，但是台湾有个政治大风暴，国民党应该是新的变形金刚啊，然后哦袭向了整个泛蓝，然后里面到底两党各有什么思考？等一下回来我们来讲相关话题。